还是有点小，也还行。好潦草啊！你怎么看起来如此潦草？就是第一批他买沙子，因为之前总感觉用沙子会不好，但是唉，虽然说金丝熊可以口水鱼，不过果然是哪只老鼠不爱玩沙子，是不是弄身上了？果然，我就知道没有老鼠不爱玩沙子。是不是很有趣？是不是有点小？但是真的不小，这东西它真的不小。你看，它比我的手还大，这球。只不过这是已经是一只成年的金丝熊了，有点瘦。这样看你好瘦啊！哎哎哎，打灭打灭打灭，回去，回去回去回去，别咬笼子了，嘴都咬烂了。给你买点新的东西玩，别整天越狱。我已经给你买到最大的笼子了呀，姐姐。底下还有一只在闹腾。哎呦，你又干嘛呀？你要吃东西，你饿了是不是？水还有呢，你老实点。你喜欢新的罐罐吗？是厕所，厕所变小了，但是这样我就正好打扫了，我就可以每天给你换一次。之前你厕所也太大了，嘿嘿，还不错吧？他果然很喜欢这个。但是他好像被呛到了，但是还是很喜欢。这一句逼的啥子，能不能行？哎呦我天，这一逼的啥子？天，哎呀呀呀，小脏老鼠，回去回去。你喜欢新的罐罐吗？新的罐罐喜欢吗？不出来，不出来！不要咬啦，嘴都咬烂了，我天！真服了你，花40块钱多买了点罐罐，不出来，不出来。算了，这样拍吧。铁窗泪。不出来，不出来。你脑袋沙子，会不会吃很多沙子在身体里？啊？找不到，这眼儿也太小了，找不到这眼儿可以完全拍到的。好邋遢呀！看着你直接水洗，而不是抽水。干嘛？哎呦我天！哎呦我天！哎，看着就疼了那嘴。给你找点纸棉啥的，还找窝给你塞点，够大吧？
这绿的是真够大的，我的天，绿的真捣药罐子似的。喜欢吗？好像不喜欢那些绿的，有点太大了。但是夏天你躺那多凉快呀，你躺热了你就换着罐罐躺，不舒服吗？这绿的可能开口太大了，有安全感。又钻沙子里去了。没有玩过细沙子，还不太习惯。这打的有点强到土。它不会在土里面呼吸吧？你得憋气呀。感染了，玩的我都有点害怕。他脚都埋进去，不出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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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回去，回去，不出来，你出来干啥？去，回去，回去。哎呦，我服了你了。他就不想在笼子里待着，笼子这已经最大了，姐姐最大了，求你了，求你了。要不你就替我上班去吧，你替我上班吧。这嘴咬的，我真服了。哎呀，这是干啥呀？他对你的绿色视而不见。